我叫维多利亚·维·巴克斯特，在海星号担任大副。我们碰上可怕的暴风雨，幸好拥有丰富航海经验的船长雷蒙德·雷霍洛威，他比无能的气象局更早察觉异象，我们才能免于覆灭的悲惨命运。然后又有幸运女神的眷顾，附近居然有港口。顺利靠港上岸后，我们马上就收到港口警官的警告：陌生人，米瑞森的居民热情好客，但是别在这里惹事，特别是管好你们的下半身。还有，入夜后别在海边逗留，打捞尸体是我最讨厌的工作。这些警察即使穿洁净笔挺的制服，却也无法抵消令人厌恶的无理态度。只是米瑞森，我从小就喜欢研究父亲的海图，成为船员后更是不停地熟记所有的航路与各地的港口。不曾听过米瑞森，而且这里居然会有造船厂。造船厂的人员与船匠马库斯还有船长讨论出紧急维修方案，我们便前往名为绿叶森林的旅馆投宿。办好入住手续，我们就在绿叶森林附属的餐厅用餐。在等待出餐时，总是会说些惹我生气的垃圾话的医生，难得说出让我也认同的观点。这个港口透露着一股诡异劲。我从15岁开始就在海上讨生活，20年航海生涯竟然未曾听说过米瑞森这个地方。不过绿叶森林送上来的食物立即改善我对这片土地的观点。我相信温柔体贴的居民才能创造出美好的饮食文化。这里的食物如此美味，住在这里的居民多半也拥有美好的心灵。早餐时，克劳德又让船长担心了，摊上这么一位晚辈也真够他超凡。只是就如人无法选择父母，也不可能依照自己的理想去塑造儿女。况且克劳德只是船长的侄子。船长交代其他人今天的工作，就带我一起去港务局研究海图，询问海上气候。米瑞森居然是位于爱尔兰西南方的一座孤岛。奇怪了，3个月前最新版的海图一发行，我就买来收藏。为什么最新版的海图也没有米瑞森？下午我要去一趟渔货市场，你也四处走走，调查这里的风情民俗，问问这里的特殊禁忌，以免有人无意触犯，引发无端的冲突。是的，船长。我高兴地接受命令。我知道船长只是找个理由放我半天假，因为他知道我喜欢四处探索，特别是来到新的地方。中午我只吃了一个小三明治，又穿上合身的海军蓝外套，将缠在腰间的匕首挂好，开始探索这个城镇。我离开那些靠近港口专门服务船员的街区，前往充满当地特色的商业街道。这里有许多贩售珊瑚与贝壳工艺品的商店。逛了好一会，最常见的商品有用珊瑚、贝壳打造的护身符、匕首，还有贝壳的粉末，以及一种名为星螺的美丽海螺。护身符、匕首都还算小饰品，但是粉末真是古怪啊。另外还有一些店铺专门贩售药草、花草、盆栽，用树叶编扎而成的巫毒娃娃。港务人员告知，米瑞森擅长饲养实地探访、贩售花草相关产品的店铺竟然不比罗贝类少，而且有许多来这里逛街购物的游客，他们穿着来自世界各地不同地区的服饰，却意外地有一种莫名的契合风格。港口明明就没几艘船，这么多游客是打哪来的？米瑞森真是奇异。奥利佛，我在这个热闹的街道上发现奥利佛的背影，反射阳光的大光头让他在人群中依然亮丽显眼。奥利佛，我又喊了一声，但是我的呼唤淹没在热闹的街道，
他依然不停歇地往前快走，似乎要前往某个地方。我好奇地追上，在差点追究的时候，见到他进入一间店铺。这是一家香料店还是药草铺啊？店内的墙壁挂了许多叶子，有晒干的，也有新鲜翠绿的。靠近大门窗户的地方摆了许多需要阳光的小盆栽，展示架上有许多装着不同颗粒或粉末的瓶瓶罐罐，其中有常见的香料，但也有细沙、破碎的螺贝类碎片与粉末。我在店里四处搜寻，发现店内有各种独特的商品，就是没有看到奥利弗。你好，你在找什么？需要我帮你介绍吗？我的行为引来了店员，她是一位绿头发的美女。米瑞森的女性很喜欢将头发染成绿色或红棕色，这名店员的发色就如春夏生气勃勃的树木，充满生命力。我的朋友也进来了，他非常果断地回答：店里只有你一名顾客。我用质疑的目光看着店员，可惜他的神色毫无异状。这样啊，那打扰了，都进来了，不妨瞧瞧。你是水手吧？这个小盆栽可以招来好运，它不但很好照顾，而且耐盐，就连放在船上也能活。我正打算离开，店员却开始热情推销。不知是店员太会推销，还是我一时犯傻。最后，我不但买下他推荐的小盆栽，还带走用植物编成的护身符。我一定是哪里不对劲，竟然会学迷信的医生给自己准备护身符。幸好它蛮可爱的，就别浪费，将它别上。只是没想到，我成为大富后，为自己买的第一件饰品，竟然不是美丽的宝石，也不是金饰银饰，而是用植物编织而成的胸章。走出店铺，我又多瞧了这家拥有超级厉害营业员的店铺2眼，然后意外地发现它招牌上的花纹竟然与奥利弗银耳环上的花纹一模一样。晚餐过后，我原本想向奥利弗确定他下午的行踪，结果人不在，他带混小子去酒吧厮混了。团长的语气很不满，似乎是认为奥利弗将他家的小朋友带坏了。虽然事实应该正好相反。今天我协助马库斯维修引擎，他再次展现精妙的维修技术，让我又学到不少东西。入夜前，我们总算完成引擎的紧急修复。我回旅馆换上正装，准备外出用餐，正好遇见才要返回旅馆的医生与马库斯。医生的眼神怪异，带有莫名的恶意。他总是认为女人不该成为水手，只会给船只招来灾厄。他一定将碰上暴风雨当成我的罪过。这种讨人厌的态度，不论我表现再好，教训他几次，他的迷信却已深根固蒂，死都不改。只是马库斯哪时候也被他传染了？为何也露出相同的眼神？海星号顺利出航，天后就如港务局的天气预报，万里无云，风平浪静。我与船长轮流掌舵，傍晚时由船长掌舵，我在甲板上整理渔网。突然听见奥利弗的喊叫：“克劳德，你要去哪里？”随后就看见克劳德走向边缘，再走几步就要跌入大海。我立即冲过去架住他：“你在搞什么啊？”克劳德没有回应，还是继续往海里走。幸好奥利弗也拉住他，还阻止他继续前进。他怎么了？突然就这样了。这时马库斯与医生也来到甲板，快来帮忙，拿绳子过来。他们没反应，只是静静站着，用充满恶意的目光盯着我们，犹如两具诡异的人偶。船长也被惊动，前来查看。同一时间，克劳德突然猛力挣脱，坠入海中。我呆住了，还不快救人！船长大喊：“等等，很不对劲，很不对劲啊！”奥利弗也大声警告，但船长还是迅速地跳海救人。船长很快就将人拉回海面，而我也第一时间冲向绞盘，启动机器，要将两人拉回船上。一直像木偶的
在这救人的紧要关头有了动作。他们非但没有帮忙，还将救命的绳索剪断，这无异于谋杀啊！他们怎么敢这么做？你们疯啦！他们用大铁钳回应我的怒骂，我灵活地闪避攻击，随即还他一脚，将马库斯踢倒，然后见到不可思议的诡异动作，倒下的马库斯竟然又重新弹起来，他身体僵直，以脚后跟为支点，直接升起来，身体就像是被线拉动的木偶。接着黑雾从他的口鼻中猛地窜出，他双眼瞬间发黑，犹如2个黑洞。我又惊又怕的怒骂着，奥利弗也大喊：“快逃啊！”我没有听劝，抽出随身的匕首，迎难而上。恐怖的黑雾先一步撞上我，我打算突破黑雾，但黑雾碰到我的瞬间，寒意几乎将我冻结，我有如跌入北极冰冷的大海，耳边也传来无数来自地狱的嘶吼，震撼我的意志。幸好这可怕的经历只维持眨眼的瞬间，不知为何，这可怕的黑雾竟被点燃，瞬间烧尽。在这瞬间，我胸前的护身符似乎闪了一下，但这并不能阻止马库斯与医生2人面无表情地扑过来。他们无惧我手上的匕首，手被割伤，依然奋不顾身的攻击。我被逼急了，再也没有余力避开致命部位，匕首直接捅入医生胸膛。我很抱歉，这医生竟毫不受影响，甚至连血都没流半滴。快逃！奥利弗立即拉着我逃向船舱，关门上锁。门被外头的2人敲得砰砰大响。透过窗户，我看到外头有无数黑雾组成的头颅在翻腾飞舞，他们面容扭曲，眼中充满恶意，嘴巴张大，像是在痛苦地嘶吼着。这场景犹如地狱降临，让我失去分寸，不知如何是好。身旁的奥利弗却将我买来的小盆栽放到窗边，然后将一枚特殊的银币粘到船舱上。你在做什么？阻止怪物？你确定？他竟然点头称是。我是吓坏了，但奥利弗应该是吓疯了吧？没想到，当银币粘好，外头的2人再次敲门后，竟传来惨叫。这怎么回事？一枚幸运银币。可惜是最后一枚，不知能撑多久。幸运银币，你认真的？能帮你逃过怪物的袭击，还不够幸运吗？我深呼吸，让自己冷静下来，然后又问：那接下来该怎么办？碰运气，船不是再开1、2天就能抵达英国，接近文明世界，应该就没事了。然而奥利弗才说完，海星号就开始减速。我惶恐地说：“马库斯，他一定对引擎动了什么手脚。幸好船没转向，这速度恐怕要6、7天。”奥利弗像是在为自己打气般地说道：“不就是6个晚上，我们能撑过去，一定可以的。”缺水，缺食物，夜里又要严防死守，阻止那些非人的存在。历经多日，我已经耗尽力气，只能无力地躺在床上迎接命运的审判。突然，我听见人的声音，我不知道是幻觉还是真实。不过，有人喂我喝水，然后又不知过了多久，有人用担架将我送下船。我迷迷糊糊的，好像看到摄影机，还有人将麦克风拿到我嘴边。船上发生了什么事情？听见这句话，我想起躲在船舱内的经历，随即害怕地惊声尖叫。